大家好，这里是天阳玄机啊。如果是有八字、手相、面相、风水方面的困惑呢，可以进行关注啊。我们来看这个手厚肉多，衣食无忧啊，四肢巨龙做事认真谨慎啊，这个比较稳重。唯有小指外撇啊，子女运势比较晚，或者是这个婚姻不顺，容易晚婚啊。这个第三指节，看见没？中指的第三指节这个出现这个黑痣啊，对运势呢有一定的帮扶的作用啊，有一定帮扶作用。但是手背的痣呢比手心的痣要差一些啊。手掌伸开，智慧线清晰伸长，那么明显呢是尾部有分叉啊，容易患头疾啊。那么玉柱纹的清晰直上，然后呢这个事业心比较重，事业心这个包括事业相对稳定啊，财运相对不错，事业在25到32岁啊会有明显的转折啊，财运会有相对丰隆之象，感情线清晰伸长啊，而且呢弯曲啊，这个弧度有弧度，重情重义，但是小指上面呢有明显的这个断裂的啊，就是小指根部啊，这个感情线这里有个断裂啊，那么就是不利于早婚啊。实际上原主呢是这个相处了几个男朋友之后呢不欢而散啊，目前未婚，30岁左右婚姻方能稳定。我们看这个啊，左手玉柱纹清晰直上，元宝纹也出现了，一生啊钱财不缺，感情线尾端呢又出现分叉，并且呢碰到了这个上面小指断裂啊，小指部分啊，这个地方断裂，这个分叉呢又碰到了啊，差一点碰到了这个智慧线啊，那么所以说这种感情线就容易婚姻不顺啊，容易婚姻不顺。啊，结婚线两条长短不一啊，这个感情执着，这个性情挑剔啊，晚婚之兆。好了，有关这个手相内容就分享到这里，这里还是天阳玄机啊。如果是有八字、手相、面相、风水方面的困惑呢，可以进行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